今天我来顶风为中国足球说几句话啊，大家呢请看到最后再来骂我。咱们呢有一群键盘侠啊，整天玩命的骂国足，这不行那不行。可是问题是，这个临门一脚甚至空门不进的，是咱们中国最能进球的前锋呀。这个低头躲球的，是咱们中国防守最好的后卫啊。那你说他们不行，还有谁行呢？当然，你可以觉得他们不是中国最好球员，没问题，咱们全换掉，你来指定其他人，是不是咱就能赢球了呢？你也没有把握吧？其实我觉得这些键盘侠们可能真的很少踢球，所以你们才把足球想简单了。因为什么呢？你不在场上踢，你是根本感受不到那里的强度、硬度和速度的。我跟你们讲，中国的职业球员比你水平高多了，不管是技术还是意识层面，是全方面的碾压你的。别说你了，就拿咱们中国的大学校队出来，任何一个职业足球俱乐部的门将，在他们面前都是梅西一样的存在呀。那么他们在职业球员面前跟巩汉林也没有什么两样。所以职业球员在场上怎么踢、做什么反应，根本轮不到你来指点他们，他们比你清楚多了。可是，在场下和电视机前面清楚多了，跟在场上能做到是两回事儿呀。那这个问题，如果你想不清楚的话，我来给你们举个例子。咱们现在有一块半米长的木板啊，放在地上啊，你就在这个木板上往前走，不许走出来。你走1000米看看，没问题对吧？如履平地。但同样一块木板，咱们放在2座山中间，底下是万丈深渊。来，你往上面走走看，没有风你自己都能主动掉下来，你信不信？那你说这走个路有什么技术含量？谁都能走吧？那怎么换个地方就不一样了？那我在山脚下看着你掉下来，是不是我可以骂你说你笨死了？因为你照直走不就行了吗？所以你看，看比赛和踢比赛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所以你不要整天说什么中国男足没有拼搏意识。我是觉得呀，大家日本片子看太多了，怎么不是圣斗士，不是单靠小宇宙就能赢球的？这么说吧，能在一个行业走到国家顶级水平的人，那都是身体条件、毅力、自控力和意志力全部都是顶配的水平啊。那可不是说你扮个导演、认识个明星、跟着上个春晚、演个小品、唱个歌就成了艺术家了。那是每周一场职业比赛实打实的踢出来的，尤其是到了国际赛场上，国歌声一响起来，这些球员他们也都是可以为国家的荣誉玩命的汉子呀。所以你怀疑他们在场上的态度，以为态度是输球的原因，那我觉得这个方向是完全不对的。咱们首先得承认咱们技不如人，那这个技包括的既有技术，也有身体，也有意识，这都不是说咱们自我闭关修炼就能不断上台阶的呀。那你也不能说他们上不了台阶你就骂街呀。就像什么，你自己考试成绩不行，然后你们全班第一代表你们班去外面比赛，结果他也输了，然后回来你就开始骂咱们全班第一怎么这么弱，他意识再坚定一点，这个题不就做出来了吗？那你说你骂他的同时，你自己是不是更丢人？因为你还不如他了嘛。好歹人家是通过砸时间、砸金钱、砸汗水、砸血水砸出来的全班第一，那你除了风凉话，为了咱们这个班级荣誉，你又做了点啥呢？我是不知道从什么时候中国也开始流行这种外行来指点内行，一群连足球草皮都没摸过的人都知道怎么做就能搞好中国足球，那一群连居委会主任都没当过的人整天在指点江山。这就跟新冠疫情之下美国学校要不要封校这个事儿，居然要在家长那里搞听证会，由家长们说了算，这难道不应该是听科学家、听医生的吗？哪怕你听听火葬场的工人几句话都更合理吧。那么最终结果就是全美新冠大流行。
那么现在中国是全国所有的行业都来指点中国足球，那好了，足球没有取得成绩，你觉得丢人，那就要降工资，那你是觉得这样就可以解决问题了吗 ？OK， 那么这样说的话，中国到现在都做不出来5纳米的芯片，不是更丢人吗 ？OK， 那么咱们把造芯片那帮人的工资也全降了呗。这样是不是就可以推动中国芯片业的长足发展了呢？况且咱们退一步讲，足球队员工资高，那是俱乐部发的呀，也不是国家发的，它纯属是市场行为，轮不到你来鸣不平吧。那么我想知道，巩汉林老师，你的工资是谁发的？是靠你自己搞商演赚的，还是国家发的呢？那如果是国家发的，那么你这些年一个好作品都没有，没有给国家争来荣誉，那是不是也应该降降薪呢？而且你看人家郭德纲，相声界收入第一人，他应该没有拿国家一分钱，所以他赚多少谁都没有资格去反对。那如果说有相声演员领着国家的工资发个视频就被骂，说段相声就被全网嫌弃，这样才是丢国家的脸啊。那么你作为曲艺界的内行，这才是你应该去反对的吧。那我希望你也行动起来，作为内行为我们老百姓发发声好吧。那我这里还有些话没说完啊，但是先让大家骂一会儿。